二三四，糖瓜雨水滴滴答答，马走金山快乐的歌声。你若欢喜，我才有笑声，一字一句唱互你听。窗外雨水锁阮心声，滴滴答答讲出你知影。恰恰情歌写互你来听，爱的情歌唱袂煞。风的声是吉他声，你永远是阮心肝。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仔日要介绍给大家这首歌是陈依晨演唱的《雨水恰恰》。嗨，咱来看这张谱来啊！这首歌呢，作词作曲拢是叶佳琪啊，这是陈依晨啊小姐的演唱。哎，给大家介绍个这哈，有要提醒大家呢哈，如果您喜欢岳云老师的歌，教学呢哈，欢迎到 YouTube 频道给我们订阅、按赞啊，别忘了哈，要打开小铃铛啊。同时呢哈，伫影片啊，这是人生如纸这首歌这个画面然后伫影片的下面呢有这个三个点点的哈，这个切落去哈，伊就会找一个下面呢，就会找一个这个超级感谢出来啊，这个超级感谢的从啥？就是那个岳云老师赞助了哈，你若是感觉阮的影片啊做了你都真介意哈啊，很喜欢呢哈，那欢迎你给我们赞助啊，给我们抖内啊，您的支持就是我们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呢哈，我们这个频道呢哈，制作新影片最佳的动力啊，感谢您啊，来，我们回到画面上，这首歌是 A minor。A minor 就是我们找到钢琴上 A 的这个音啊，底下啊 A 这个音弹下去，我们要唱什么？唱拉。minor 是小调的歌曲啊，所以找到呢它的调号就是 A 弹下去，我们要唱拉。有同学问我说，老师啊，这拉底下这首歌到底是什么大调啊？来，也多呢，也多的多来。从拉要找到哆呢，要升3个 key， 来升一个是6.5，升2个是7，升3个呢是1，头顶上一点的1，所以这首歌什么？这首歌同时也是 C 大调啊，但是不过岳云老师岳云老师很龟毛啊，你若讲老师这首歌是 C 大调，拍谁哈？我觉得这样你只有80分，为什么？因为这首歌最后一个音是拉。它是一个 minor 的歌曲，那我们在调号的地方呢，哈，这里 A minor 就是它的调号，我们在调号的地方就要标明出来，它 你找到 A 的这个音要唱拉当然你找到哆C 因刚刚看到你找到 C 的这个音要唱什么？要唱哆这样是没错，但是你如果写1等于 C， 看不出来是minor，对不对？看不出来是小调，所以呢，我个人认为你要写 A minor 叫我去8分来。这条歌呢是44拍子也速度呢114，就是1分钟呢我114拍来，我们来看主歌1，从头来，咪拉哆瑞哆拉哆拉嗦拉停，咪拉哆瑞哆拉哆拉嗦拉停。这首歌速度偌济咱拄则讲过114。不要紧呢，1分钟将近两个拍呢，2拍对不对？所以要唱什么？唱轻快，唱轻巧，不要黏哦。窗外雨水滴滴答答停，窗外雨水滴滴答答停。哆哆哆啦啦嗦咪瑞咪2 3，哆哆哆啦啦嗦咪瑞咪2 3，伴奏轻松快乐的歌声。伴奏轻松快乐的歌声，来，我们唱歌词。伴奏轻松快乐的歌声，伴奏轻松快乐的歌声，2 3，咪瑞咪，这个咪是后半拍，咪瑞咪瑞，咪瑞哆咪瑞，来，咪瑞哆咪瑞，这是慢版的哈，来，我们正常版来。咪瑞哆咪瑞咪瑞咪瑞咪咪瑞哆咪瑞哆咪瑞，我都是这样，我从慢速然后慢慢把它变成快速。
按慢速甲变做快速是什么意思？就是讲有时啊，我咧唱这首歌的时阵，感觉真乃拢唱袂顺的，种我就慢慢啊唱。咪瑞咪瑞瑞哆咪瑞，你讲咪前面半拍后面拍，咪瑞咪瑞瑞哆咪瑞咪瑞也是半拍，所以这个怎么唱？瑞咪瑞瑞咪瑞，好，从前面来，咪瑞咪瑞瑞哆咪瑞，来快一点，咪瑞咪瑞瑞哆咪瑞咪瑞咪瑞瑞哆咪瑞咪瑞咪瑞瑞哆咪瑞，哎，安尼唱了是不是都熟啊？对不对？来的，咪瑞咪瑞瑞哆咪瑞咪咪哆。啦哆啦啦嗦啦，咪咪啦哆啦啦嗦啦，咪咪啦哆啦啦嗦啦，哎，来人一家啦，你若欢喜，我才有笑声；你若欢喜，若欢喜，若欢喜，你若欢喜，我才有笑声。你若欢喜，我才有笑声。停，西西西啦嗦咪嗦啦二三停，西西西啦嗦咪嗦啦二三停，一字一句唱互你听二三停，一字一句唱互你听二三停。来，我们从头，汤我好水滴滴答答。花草金上快乐的歌声，你若欢喜，我才有笑声。停，一字一句唱互你听。二三停，好，安尼主歌一唱完了，来，我们进入主歌二，好。咪啦哆瑞哆啦哆啦嗦啦叮哆哆哆啦啦嗦咪瑞嗦咪，哎，这一句呢跟上面的这一个呢，只有哪里不一样？只有这个呀啊呀声啊呀啊呀，因为哈，咱用它的读字弟弟呀，那就有两个音呀啊，对不对？哎，它有两个音，所以他写歌的人很棒，他就写了两个音，嗦咪啊来咪。咪啦哆瑞哆啦哆啦嗦啦停哆哆哆啦啦嗦咪瑞嗦咪，汤我雨水诉阮心声，滴滴答答讲出你知影。汤我雨水诉阮心声，汤我雨水诉阮心声，诉有两个音，诉阮心声，阮，请注意，这个音呢，哈，这字你要准备一个国语、台语、国语、台语的语，然后在后面再念一个问，准备好了，后面念一个问，哎，这样这个字才完整的读完哦。汤我雨水诉阮心声，停滴滴答答讲出你知影，前面的嗦轻。咪才拉所以其实野猪音是什么？野猪音是咪这个嗦呢，就等于是滑音啦。滴滴答答讲出你知影，汤我雨水诉阮心声，停滴滴答答讲出你知影，咪瑞哆瑞哆瑞咪嗦咪嗦啦，来，恰恰的恰要后半拍，咪瑞同。停，那哆瑞恰恰，金瓜，哎，恰恰跟金瓜都要短我刚刚说这首歌呢，速度144184所以爱安怎爱轻轻巧巧恰我对对对那啦，唔当伤念来。咪瑞哆瑞哆瑞咪嗦咪嗦啦，恰恰金瓜写互你来听，恰恰金瓜写互你来听，那都是啦嗦咪嗦啦二三，那都是啦嗦咪嗦啦二三，爱的情歌唱袂煞，爱的情歌唱袂煞。好，来，我们把主歌二也连起来。汤我雨水诉阮心声，停滴滴答答讲出你知影，恰恰情歌写互你来听，爱的情歌唱袂煞。好，接下来就副歌了，咪嗦啦哆啦嗦啦哆，哎，这个
风的声是语大声，风的声是语大声，哎，声这个声音的声呢有附点，咪嗦啦哆啦嗦啦，咪嗦啦哆啦嗦啦，咪啦嗦嗦咪瑞咪，咪啦嗦嗦咪瑞咪，你永远是阮心肝，你永远是阮心肝，远有附点，所以这个是呢就变短了，阮。记得刚刚讲过，问要叫问，对不对？问心要闭口来，风的声是屁大声，风的声是气大声，你永远是阮心肝，你永远是阮心肝，风的声是气大声，你永远是阮心肝。哆哆哆啦啦嗦咪瑞嗦咪，哆哆哆啦啦嗦咪瑞嗦咪，声声句句希望你知影。声声句句希望你知影，声声句句希望你知影。哎，请注意一下，声声句句这个拉嗦，哎，要跳高8度哈，哆哆哆啦啦嗦咪瑞嗦咪，哎，所以这个呢，希望呢，请你核心 hold 住哈，肚子惊一下啊，嘴巴张大，声声句句希望你知影。声声句句希望你知影。嗦咪瑞咪瑞哆瑞，嗦咪瑞咪瑞哆咪瑞，嗦咪瑞咪瑞哆咪瑞，咪瑞咪哆西啦，嗦咪瑞咪瑞哆咪瑞，咪瑞咪哆西啦。来，这个咪瑞啊瑞咪半拍，瑞半拍，然后呢，这个小节的最后的半拍要唱，还有，而且这一次后面的另外一个故刀后面的一句啊，所以这个呢，爱的路有你我。爱的路有你有我，爱的路有你有我，爱的路有你有我，的路要附点，爱的路有你有我，咱牵手做阵行，咱牵手做阵行，咱牵手做阵行。咱牵手做阵行，咱牵手做阵行，牵也要附点。爱的路有你有我，咱牵手做阵行。拉哆瑞咪拉达嗦咪瑞嗦咪，拉哆瑞咪拉达嗦咪瑞嗦咪，希望家你永远念小我，念有闭口音啊，念这个闭口音，希望家你永远念小我，希望家你永远念小我，来风来一。2、3，风的声是气大声，你永远是阮心肝。声声句句希望你知影，爱的路有你有我，咱牵手做阵行，希望家你永远念小我。嗦咪瑞咪瑞哆瑞哆瑞咪，嗦咪嗦哆啦，嗦咪瑞咪瑞哆瑞。这首歌唱给你听，歌有附点较长，这个唱呢，就变短啊啦，歌呢，家己半拍，搁一个附点，搁半拍的一半，就加起来就3/4拍，这个唱剩下1/4。这首歌唱给你听，这首歌唱给你听，歌要长，这个唱要短，来。嗦咪瑞咪瑞哆瑞哆瑞咪嗦咪嗦哆啦，这首歌唱给你听，月娘也知影。拉哆西拉嗦咪嗦拉2、3、4，拉哆西拉嗦咪嗦拉2、3、4，你永远是阮的心声，你永远是阮的心声。哎，后面这一句呢，整个把它连起来。这首歌嗦咪瑞咪，这首歌唱给你听，来1、2、3，这首歌唱给你听，月娘也知影，你永远是阮的心肝的心声。好，唱到这头一遍就唱完了，刷落来呢，间奏7小节，然后反复记号。来，咱要按倒唱哦。又个按主歌一来唱啊，主歌一呢，又个唱个你永远是我啊，你永远是阮的心哎。隔壁是高帽子一，加嘛高帽子啊，高帽子2都伫遮，所以伫遮呢，你永远是阮的心来听遮，跳到这个30小节，声2、3、4，1、2、3，风 A 哎要接旋律，
旋钮在哪里呢？来找一下，伫遮风的声哦。要接副歌啦，安尼咱就知啊。副歌搁唱到倒啊，唱到遮呢。副歌唱到遮，你永远是阮的心来跳加上尾啊，加我唠一字哈，这里应该有一个声音的声，下2、3停，然后就结束。所以这首歌呢要唱2遍半啊，要唱2遍半。来，我们刚刚逐字逐句的交唱第1遍了，对不对？继续咱来唱第2遍，来。我们来把谱拉到最前面，来从头来开始。来，我们来从头，1、2、3、4，窗外雨水滴滴答答，看走轻松快乐的歌声。你若欢喜，我才有笑声，一字一句唱互你听。窗外雨水锁阮心声，滴滴答答讲出你知影。恰恰情歌写互你来听，爱的情歌唱袂煞。风的声，是吉他声，你永远是阮心肝。声声句句希望你知影，爱的路有你有我，咱牵手做阵行，希望甲你永远念相我。这首歌唱互你听，月亮也知影，你永远是阮的心声。风的声，是吉他声，你永远是阮心肝。声声句句希望你知影，爱的路有你有我，咱牵手做阵行，希望甲你永远念相我。这首歌唱互你听，月亮也知影，你永远是阮的心声。停停停，安尼这首歌呢，2遍半就给唱完了。这首歌呢，雨水恰恰啊，陈奕迅的歌曲啊，来轻伤啊，这个轻松呢有俏皮啊，这首歌速度114，所以请大家务必唱的轻轻的啊，轻轻的那个快快的柔柔的啊，不要唱的很黏啊，一定不要唱的黏。来，窗外雨水滴滴答答，快走进上快乐的歌声，2、3啊，我们今天就在这个快乐的欢唱的歌声中呢，跟大家说再见。欢迎订阅、按赞并打开小铃铛。会记得啊，那是会使爱讲挂印，甲阮抖内一下来，今天就给大家这首歌《爱雨水恰恰》给大家介绍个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